这个就没有那个声音。对，这一按，这个声音是会不会是弹簧的声音？他说的话，他们工作人员上来检查说这个是出厂没有弄好，也就是弹簧的问题。陈先生请记者到家里体验了一下，他买的这套皮沙发跟普通沙发相比要更宽更长一些，看上去像一张三面有围挡的大床，其中最右侧这个位置底座一按就会发出异响。他把厚厚的垫子放回底座后再试了试，有听到吗？有个声音，那这个是，这个就不会。对。陈先生认为底座弹簧有质量问题的位置，垫上垫子后坐上去仍然会发出异响，别的位置坐下去没有这种异响。他还反映其中一个垫子也有问题。这个不就是说坐下去不会回弹？你像我们刚刚坐的位置，坐下去它会自己弹上来，这个就等于说死掉一样的，不会回弹。付款记录显示，3月19号，陈先生支付了11000元给杭州红星美凯龙的一家店，他说这是定金。5月9号又转了10175元给杭州富茂商业城的一家材料商行。陈先生说这是沙发送来后付的尾款，至于收款方为何不同，他没去追问。沙发的牌子是斯蒂罗兰，合格证上写明10年有限质保。一下店家，因为我们这个热线呢是在广东这边的。你们这个热线干嘛？在广东？对，我们也去不了你们那么远，所以你直接联系你购买的门店会比较方便一点。陈先生的房子在杭州上城区汇港城，记者陪陈先生驱车20多公里，赶到了杭州西湖区古墩路上的红星美凯龙，找到了斯蒂罗兰专卖店。调节好了呀，工厂已经协调好了，协调好了。对，签字都签掉了。签字都签掉了。对，所以说他这个签字签掉的话，现在就是说我们不认可，他只是给我们换一个底座，就是个铁框，知道吧？我现在就是说我要退货。投诉调解协议书里写着，消费者提出沙发坐着弹簧有异响，座包塌陷，要求更换沙发底座，另外座包尽快发货。后面有几个字比较难辨认。此外，商家表示会与工厂沟通，确认是否可以更换底座。下周2之前明确回复消费者，提供的座包2周左右到货。消费者表示接受，日期是10月12号，上面有陈先生妻子何女士的签名。需要指出的是，陈先生之前没有和记者提过签调解协议书这事儿。他先反悔了，然后叫到你们过来。那首先是这样的，你再调解一次也没关系啊。专卖店的老板表示，目前他不能确定沙发异响到底是什么原因。不知道呀。不知道，对，不知道的。他说你们师傅上门，师傅上去的话，师傅不是金口，师傅说的话跟他说的话都是不对的。另外，专卖店老板说，那个已经答应更换的座包，也就是坐垫，不存在无法回弹的问题。上面我们那个沙发上面有个羽绒包，羽绒包它是活动的，沙发羽绒包是活动的。其实这个羽绒包这里高一点，那里低点，就像这种羽绒包一样的嘛，就是这里高一点，这里低一点，它是可以跑的嘛，沙发上是跑的嘛。那他说不接受。你的意思不是那个回弹有问题？不是，就上面有个羽绒包。专卖店的老板说，按照那份调解协议书，厂家已经同意更换底座，也就是下面那个铁框架，上面有弹簧和绷带，但不包括3面的真皮围挡。而且这款沙发围挡和底座之间是通过螺丝固定的，可以拆卸。我们跟工厂协调的时候说，把下面的整个弹簧和绷带，其实不需要，那里面只要拿个小垫片一垫就不响了。就是很正常修，就很简单。我们上门5分钟。你到我家去看过吗？我们上门那你先让我修嘛，对不对？你修的不着，我们上门其实5分钟就可以。我一套沙发买来几个月就是拿来修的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啊，你确定去弄个垫片就没问题了？没问题的，但是他说不同意，那不同意我就把他整个底框给他换掉。换的过程中不会损坏这些东西吧？损坏肯定是我们的事情嘛，不是他考虑的问题嘛。我们就那陈先生，他已经承诺了，这个如果换那个底盘不损坏，这个损坏他们负责。当然了，他也承诺这个你认为反弹有问题的那个垫子啊，那个是羽绒包，羽绒包给他换一个。对，可以给他换一个。现在就是说我没办法去相信他们了。陈先生认为老板的说法有些轻描淡写，按老板的说法，沙发几乎没问题。专卖店老板表示，沙发已经使用好几个月了，他们可以免费维修，但要退货是不可能的。
商场工作人员也帮忙进行协调，最终专卖店同意更换底座，包括围挡，再把陈先生认为反弹无力的坐垫羽绒包换掉，另外再赠送一个小皮凳。陈先生同意了。181黄金眼记者报道。